欢迎回到非凡大探索。在台南的万长街上呢，有一间开业超过10年的浮夸系水果冰店。因为造型吸睛，再加上主打各式新鲜现切的水果以及手工果酱，吸引了许多人慕名朝圣。最受到欢迎的就是这一碗芒果荔枝李子酱冰。芒果呢香浓清甜，荔枝是超级 juicy， 配着李子酱的1点酸，特别是有层次。 这里啊也吃得到经典的老滋味，朴实的面茶汤圆冰，浓郁的面茶遇上了剉冰，慢慢的化开，汤圆也更加的弹牙，老少都爱吃。阳光热情似火，空气里浮动着灼人暑意，让人不禁想寻一口清凉，抚慰灵魂。来，你们的贵妃梨好芒。 宛如艺术品般的水果冰，一上桌就让人目不转睛。玻璃酒杯里的新鲜芒果丁，像是黄金宝石，被白泡泡的荔枝围绕，浇淋酸甜李子酱，好吃又好拍。这碗冰啊，它真的不是只有美而已，吃起来更惊艳。因为它这个芒果啊，都是用新鲜当季的金黄，这样咬下去整个爆汁。然后啊，它搭配这个李子酱，酸甜交织的，它旁边这个4周的玉荷包更让我惊艳。那你咬下去，它的汁真的是在流的那种，而且它的每一颗都是非常的浑圆饱满。它的造型很可爱，然后冰又很特别，所以几乎我夏天可以一个礼拜报到在3到5次。水果非常的新鲜，非常的好吃，对，很有创意，很有创意。浮夸造型可不是徒有其表。 台南万昌街上的这间小小冰店，有着各式精致冰品，清爽多汁的哈密瓜冰、抹茶混奶红豆苦甜交织，还有古早味的面茶汤圆和丰富的综合水果冰，清凉绵密，勾勒出夏天专属的味蕾记忆。很清爽，因为没有吃过有淋奇异果酱的。 然后很特别，就吃起来的口感会跟以往的水果冰又多了一层层次的感觉。我们做冰品的哈，有时候我们上面要放的水果，其实新鲜很重要，它好吃也很重要。为了一碗新鲜缤纷的水果冰，老板吴长印天天亲自开车到新化果菜市场，挑选南台湾当季最新鲜的水果。它多料吗？ 哎，对，差不多是这样。所以你留几件好不好6件。6件好 ，OK。我们可能会用到爱文啊、金黄啊，或是玉文啊，甚至于到9月、10月，如果那时候有好吃的凯特，我们也会用。吴长印穿梭在一篮篮色泽饱满的水果间，来到产季只有短短20几天的荔枝摊。这个玉荷包就是籽比较小颗。 它比较甜，对，现在刚出来的都是这一种，差不多1个多月的时间而已。所以要吃荔枝，我们都跟客人说，要吃荔枝就有看到就可以吃了。明天我会来，帮我先留4件给你就好了。4件。我今天买的这个是七股香，那它是绿皮红肉，那它的肉质呢是属于比较软，不是脆甜的那一种。那为什么买这个？是因为 这个时期，这个好吃。确定品质才把货再回家，这份讲究不因转行就消失。吴长印过去在饲料厂做了10年的业务经理，直到爱女出生，才让他萌生创业念头。有时候出去玩也在开会，然后有时候国外的那个国外公司、美国公司要开会，所以半夜也要开会。对我而言，我觉得其实那个时候 一些考量呢，都觉得说好像应该要多点时间给小孩。爱吃冰的他，想起小时候阿嬷熬煮的凉水和剉冰，决定把回忆变成梦想起点。只是要在冰品林立的台南打出一片天，光有情怀还不够。做水果冰的，做芒果冰的很多，那大家大部分在家还是会用炼乳。 那我们觉得说，我们的店应该要跟别人走不一样的方向。像我们台湾的水果这么多，我们是不是可以用一些比较特别的水果下去搭配，去搭配？那做成酱的话，那会不会有一些不一样的味道？那像
像这个李子酱的话，我们就是用不同时期的李子，然后去搭配之后，然后去加糖，然后去慢慢熬煮。李子酱与荔枝、芒果的相遇，甜中带酸，唤醒味蕾。还有复古小锅里缤纷的综合水果刨冰，淋上奇异果酱、芭乐、西瓜、木瓜、苹果，有的脆，有的黏，酸甜交织，层层堆叠，沁凉又满足。这个是有奇异果酱，对，淋上去之后，我觉得有把西瓜的鲜味有带出来的。除了新鲜水果，这里也吃得到经典老滋味。红豆、绿豆汤圆，所有配料无常印，不假他人。我以前曾经尝试过用什么压力锅啊，或者把那个什么红豆、绿豆冰在冷冻，试试看这样煮会不会比较方便、比较快。可是我发现我都失败了，所以没办法。古法炼钢，保留红豆的绵与香，搭配无常印自制的抹茶酱，一匙一匙豪迈铺洒红豆，这碗抹茶红豆混奶冰堆得跟小山一样高，抹茶酱的微苦回甘，绵密红豆与细碎刨冰一匙挖下，冰凉入口，和炼乳的奶香交织，碰撞出夏日交响。吸引客人回流的还有这儿的秘制糖水。传统的冰店，他们用的糖可能就是单纯的二砂。那有些店它会加点那个黑糖进去，那我们也会加黑糖。可是我后来发现，其实不同黑糖跟二砂的比例不一样的话，它呈现出来的味道是不一样的。手工不断拌炒，浓郁糖香搭配汤圆，撒上面茶，怀旧浓度瞬间爆表。它的冰体啊，加上它的面茶粉，整个融在一起，会有一点这种绵绵稠稠的绵密口感。然后搭配它的汤圆，原本就很 Q 了，可是它碰上冰又更弹牙，吃起来就是有一种又传统又创新的味道，很喜欢。妹妹小心哦！一杯哈密瓜，我觉得至少到小孩长大的时候，我这间店我都还是一直持续做着。那我们的客人小孩长大也都会一直回来找我，从以前叫我哥哥，后来叫我阿伯，以后搞不好叫我阿公。水果盛宴不只是消暑的甜，更是陪伴长大的味道。一碗冰在台南的夏天里会继续融化，也会继续滋味长存。在万昌街上呢，还有一间很多在地人推荐的甜不辣专卖店。那它主打的就是手工制作，而且现点现炸，所以像我这么爱吃炸物的人，绝对不能错过啦！整颗溏心蛋裹进鱼浆里下锅炸，一切开，岩浆感的半熟蛋黄，视觉上就超级诱人，吃来更是有层次。牛蒡甜不辣，酥脆又香气十足。旗鱼黑轮包进了蛋，吃得到鱼浆的鲜甜味。还有洋葱甜不辣，也有一票爱好者。现炸的酥香，现歘的沁凉，都是万昌街的下午茶美味。来到这条巷弄，不只能填饱肚，也填满了日常小确幸。想知道更多的店家资讯，立即下载非凡新闻 App。